Best Denki 群英博弈智夺天下。大家晚上好，欢迎收看每周一集挑战脑力斗智斗勇的益智节目智夺天下。不论来自各行各业的朋友来到节目当中，都要各展所长，目标就是赢取10000元的现金。每一集都有三组挑战嘉宾来到节目当中，无论他们是夫妻档、兄妹档还是朋友档，都要经过集中力、观察力、联想力还有记忆力的考验。只有勇闯四关，击败所有的对手，才能成为节目最终的优胜者。马上为大家介绍今天晚上的三组挑战嘉宾。好，首先让我们欢迎林佩珊、林静雯，来两位，欢迎蔡思佳、叶孝祖，欢迎。还有第三组，周永胜、陈立山，欢迎。好，欢迎六位朋友来到节目当中啊！今天我们讲了这个三组嘉宾，分别有夫妻档啊，有朋友档啊。啊，还有这个，哎，两位这个姓林的妹妹，你们是姐妹档吗？我们是朋友，好朋友。啊，你们是朋友啊？是朋友，也是同学，对不对？是，我们已经认识10年了，10年的好朋友。啊，你们这个，你们觉得分别讲一句对方身上的这个特点，好吧？他很直爽。啊，直爽。对，这个参赛这个节目呢，是他在我不知情的情况下报名的。这个是优点吗？这件事情听起来像被害的感觉吗？他报了名之后怎么跟你讲的呢？他是传一封简讯跟我说的，他说我已经帮你报名了，然后就不去也要去是吧？对，他没有给我选择的权利。我们是想如果可以赢取这笔奖金，想要毕业之后可以出国。哦，还有多长时间毕业？一年吧，一年多。啊，那没关系，明年可以再来嘛哈。好，先祝两位有好的表现。好，谢谢。好，欢迎思佳还有孝祖，两位是夫妻啊，对，也是老师对吧？对。你们是在同一个学校吗？不一样。不一样，教什么的？教华文，两位都是华文老师，对，两位都是。我知道叶老师啊，还声音也非常好听，有没有听到他的 bass 很足？有没有？对吧？而且你还爱唱歌是吧？对，唱男歌剧吧。哇，歌剧啊，可不可以给我们来一曲《我的太阳》？来。Che bella cosa nai urnate sole, n'aria serena dopo la tempesta. 哦，掌声鼓励鼓励，谢谢谢谢。哦，这个简直好，帕瓦罗蒂再次哦，太厉害了。好，准备好乐，谢谢两位。啊，欢迎永胜还有立山，你们是好朋友是吧？好朋友，好姐妹，好兄弟，死党嘛，对吧？对，也好多年了是吧？10年，也是10年。对，怎么认识的？中学朋友。我知道立山呢，人家有人讲过，你说有个角度特别像熊黛林，全一比较像，比较多，像全一比较多啊。对，你比他年轻了。哦，这个还好还好，侧面笑就会像全一凤。哦，真的笑一下，哎，有一点，有一点，有一点。但是如果不笑，这眼睛像熊黛林。哦，真的，真的。那立山是做家族，对，帮忙管理家族的生意。生意，对。啊，这个生意是跟什么有关？化妆品。化妆品。对。啊，永胜在公积金局做工。哦，是公务员呢。哦，不错不错。所以你们今天来到节目当中，谁的主意？我也要问一下。我的主意。他的。啊，你的主意。对。那刚才我介绍了前面两组队伍，对你们来说，你觉得有压力吗？今天？哦，中间那组。对，华语老师，哇，好厉害！好，强不强的，当然要比过才知道，对不对？好，首先欢迎六位。当然，观众朋友，我们每期不会忘记大家，都会发一道题目给大家一起来参与。如果答对的朋友呢，都有机会；参与的朋友啊，都有机会可以赢得由 Best Denki 提供的价值1000元的购物礼券。看看本期节目的题目：家庭观众 SMS 有奖竞赛，画面中的电器产品售价是多少呢？请输入 best 空格 a b 或 c 空格姓名空格身份证号码发送到75500，就有机会赢得1000元 Best Denki 礼券。热线已经开放，截止时间是今晚8:40。家庭观众 SMS 有奖竞赛的成绩将在节目结束之前就为大家公布。好，现在去段广告，广告过后挑战正式开始，稍见。Best Denki 智夺天下，欢迎回到节目现场。马上进行第一回合的挑战，集中力大考验。先来看看挑战规则。第一回合集中力考验，首先将看到一组4个号码，
挑战者得根据指令算出新的号码。蓝加一，红加二，蓝减一。答对得一分，每人限时一分钟。好，看过了规则，那每组队伍呢，在整个挑战开始之前都有5000分的底分，每个回合之前都要放入相应的分数，也就是代表他们的信心分。回合结束的时候，优胜者可以获得相应的分数，最后一名要被扣除，中间那支队伍的分数保持不变。好，先来看看今天晚上三组队伍第一回合放入多少信心分。来，有请。我们知道放信心分也是非常关键，可以说能否赢取最终胜利的一个策略之一。500分，两位小妹妹怎么考虑的？安全一点比较好。没有信心啊？对，我们走比较安全。这个蔡老师、叶老师放1000，1000也不高。对，很多人看好你哦，为什么才放1000分？稳扎稳打，安全一点比较好。对，也是安全的。永胜跟立山，你们就觉得自己很有信心吗？放2000，人家放500的都有哎。都来了就拼了。等一下才让他们知道什么叫后悔， 对不对？好了，马上就要开始了，每一组只有一分钟的时间来作答，好，大家都做好准备了。第一回合集中力大考验正式开始。首先第一组是佩珊，做好准备，60秒钟，计时开始。出题。绿加二。2533。出题。红加三，绿减一。4523。出题。黄减二，绿加三。5353。出题。红减二，绿加三。2383。出题。红加三，绿减一。6373。出题。出题。黄加一，蓝加四。6477。出题。红加三，绿减四。9447。出题。黄减三，绿加二。9157。时间到。紧张啊，佩珊，你的声音都发抖了，是不是紧张？是，很紧张。真的很紧张。而且好像越来越紧张，是因为有错，对不对？对，很难集中。没关系，这500分是放对了。好，看看第一组答对几题。好，不错不错，给自己点掌声啊！5分也是不错的啊。这个两位老师是由太太来哈。好的，来做好准备，私家来。同样，你的时间是60秒钟，计时开始。出题。蓝加一。4352。出题。黄加三，绿减二。4632。出题。黄减二，蓝加五。4437。出题。红加二，黄减四。6037。出题。红减一，绿加四。5077。出题。红减一，黄加五。4577。出题。红减一，黄加一，绿减一。3667。出题。黄减三，蓝加二。3369。出题。黄加二，蓝减四。时间到。哇哦，了不起了不起。你看啊，老师就不一样。华文老师哦。华文老师更不一样。耐心细致，关键是要稳。所以有的时候还是对的，你一急要错的话，还不如稍微慢一点，至少每一题都答对，这个很重要啊！来看看他们得多少分。8分，哇，有压力啊！董胜，你现在是不是有压力？我对他有信心。董胜有没有信心啊？有。请准备了，60秒钟，计时开始。出题。黄加五。6735。出题。黄减五，蓝加三。6438。出题。红减二，蓝加一。4337。
出题。红减三，蓝减六。一四三四。出题。红加一，绿加五。二四八三。出题。红加三，绿减三。五四五三。出题。绿加三，蓝减二。五四八一。出题。红加一，绿减一，蓝加一。六四七零。七，出题。黄减一，绿减三。六三四二。哇，哎，这个我发现永生今天表现有一点失常，对不对？你之前最起码有三题是紧张的，不应该出现这种错误。好，这个分数相当有趣，看看他们答对几题来。也是五题。好了，第一回合很快的这个挑战完毕，看看三组的分数有了改变了。来，刚开始都是五千分，只有中间第二组可以加一千。第一组扣500，永生爱丽珊扣2000。你看第一组也就6000嘛，啊，不是说到10000那么可怕，所以三组都有机会。好，广告过后他们再挑战过，大家走开，稍后见。Best Thank you 智夺天下，欢迎回到节目现场，马上进行第二回合。第二回合是联想力的一个大考验，来看一看第二回合的挑战规则。第二回合联想力考验，每个格子的图片或照片都能联想到一个单字，挑战者需从中猜出成语、剧名或艺人的名字。三组挑战者轮流作答，每题限时20秒，答对得1分，答错其他组可补答。好，这个环节都清楚吗？这个答对有分数，那20秒钟时间，答错的话，另外两组有一次的补答机会。按铃之后5秒钟之内必须说出你的答案。好了，在这之前，同样的要放一放，第二回合各组的信心分。来，佩珊、静雯1500分。哦，私家校组啊，你们打算一直1000到底吗？对，可能哦。这真的可能很难说。告诉对。好，这个永胜跟丽珊就1000了。对。为什么不继续下去呢？先一千太大，胆子太大了。刚才好，马上进行第二回合联想力大挑战，正式开始。我们看到大荧幕上总共有10道题，好，由第一组先选题，任选一题来。八。第八题，你的电子产品是耳罩式耳机，20秒钟开始。耳濡目染。耳濡目染。恭喜答对了，哇，太快了，1秒钟时间。因为一看到耳机就想起关于耳的字头了，所以就想到耳濡目染，还有那就是要有基础的，看到就想到，对不对？恭喜答对了，得1分。好，第二组，两位选择一题。第六题，你们的电子产品微型投影机，20秒开始。鸡蛇影杯。弓蛇影，完全正确。对啊，答对了。哎，这题其实也不太容易啊，这个字用的更少了，除了写作不会用的哈，比较少。好，恭喜答对。来，第三组选。九号啊，你的电器是超高清电视，20秒开始。王树清，有这个人吗？王玉清。王对，恭喜答对了，王玉清。小飞鱼嘛，对吧？啊，恭喜，好，也获得1分。三组刚开始表现都很好，各得1题。好，现在又到第一组来。三号，你的电子产品是咖啡机，20秒开始。有点难哦，这有一点小难度，大声讲，有知道什么电影啊、电视剧啊？讲台好，电视剧，本地电视剧啊，哈，7秒，台电视啊，两组补答，第二组试试看，飞越银河，哎呦，恭喜答对了，哎，飞越银河你看过吗？没有，没看过，乱猜的，
飞越银河是比较早的一个本地电视剧，陈秀环呢、啊，有他其实有一个比较科幻的剧，就那个手势啊，小时候看过，小时候我看过，对不对？对，我是没看过了，不，但是后来不是我们电视台有很多这种什么多少周年节目都会把这个蛮经典的都会拿出来啊。好，恭喜答对了，第二组来，四号的电子产品手提按摩棒，20秒开始。按摩铃，四个字。第二个是什么？不知道。什么东西？手提按摩棒。按摩棒，棒牛，当头棒喝。不对。周初明，您。时间到，两组补答。第一组试试看。明争暗斗。恭喜答对了。明争暗斗，第二个是古筝，啊，第三个是按摩棒。恭喜，了不起，了不起，啊，这个厉害。第三组，来，由你们选题。一号电子产品智能电视，20秒开始。什么木以待？拭目以待。正确，拭目以待，恭喜答对了。哦，漂亮，都不错嘛，成语都不错，非常好。来，现在又到第一组，选你们最后一道题。第二题，电子产品直发卷烫器，20秒开始。赶快想，还有10秒。成语啊，直发卷烫器，有没有？很容易没想到而已。两组补答，啊，第二组来了，来，无法无天，完全正确，无法无天嘛，这个漂亮哈。不是没想到第一组，500知道吧？我不知道五百，那你们纠结在哪里呢？就是那个电子产品，对不对？对，那个老想着卷烫啊之类的。好，恭喜第二组答对了。那到你们选最后一题，很关键。如果最后一题再答对的话，哇，就4分不得了了哈。第七题，电子产品。第七题，电冰箱，20秒开始。纸上谈兵。恭喜答对了，纸上谈兵。好。当然这个你看这个选题啊，当然还有一些运气在里面。第三组，5号，这道题也非常重要，因为如果答对1000分就可以保留，要不然就要扣除。第五题，电子产品数码相机，20秒开始。不，成语，提红枣，四个字，提红，数码相机，数码相不，最后不是红枣，提什么题？停题，马不停蹄。马不停蹄。哎，恭喜答对了！哇，最后3秒钟，恭喜你们答对了，3分。好，很快的第二回合，这个到这里告一段落。好，现在排名，分数有些变化了，来看一下。第一组两位老师，这个要增加1000分，7000分了。第二组很抱歉，要扣1500分，还好刚才才500分。所以现在才3000分，永生和立山保持不变，所以现在两组都是3000分。现在场上的竞争非常激烈，广告过后进行第三回合，也就是最关键的一个回合，因为有一组将被淘汰，有哪两组幸运的可以进入最终的决胜？广告过后自由分享，稍后见。智夺天下，欢迎回到第三回合。好，现在要考考大家的是观察力还有记忆力。我们播放一个短片，短片之后我发问问题，以抢答的方式进行，答对得1分，答错另外2组有1次补答机会。好，大家比较关注的是目前第三回合他们会放入多少信心分，来，请出示。场上是1个7000，2个3000，如果没有猜错的话，7000分应该放的最少，果然放500，也就是说这个是保证他们可以进入大决赛。对，因为就算输的话，6500也是最高。另外2组，一样都放2500。其实基本上第三回合是第一组和第三组来争夺一个进入
决赛的名额，对吧？第一组这个比较放松一点吗？现在还是更紧张？还好，还好。是50%以上，50%以上，50%以下。尽力吧，尽力而为。你们觉得自己的观察力啊、短片啊，能记住吗？你们有没有一些策略啊？比如说你看哪里，我看哪里，有吗？都看。大家一起都看啊。对。永胜跟丽莎有安排过吗？这个回合打算怎么玩？可以。分工有分的哈。有。怎么分的？他看两名，我看一名。哦，就是根据里边的角色人物进行分。好了，第三回合最关键的观察力记忆力大考验正式开始。马德，你为什么今天特别开心啊？哎呦，因为那个什么电视台很帅的帅哥叫什么黄俊雄呐，原来是我表哥表妹邻居的儿子，然后上电视玩游戏哦，赢到5000元的礼券嘞。马正，是他赢又不是您，你开心什么？哎呦，人家他孝顺哦，他马上把那个5000块的礼券哦给他妈妈，他妈妈就送给叔叔跟表妹，然后不知道怎么样就送哦，然后我手上就分到了这些礼券嘞。哎呦，哇，所以马正你要用这些包去 shopping？ 对。所以亮，妈啊，今天你们一人都可以买一样东西。耶，马正万岁！我们先去看吸尘机。好。随便。嗯。哇，这个吸尘器怎么那么多配件呢？ Hello， 你们好。哎，让我来跟你们介绍，这些都是这台吸尘机的吸头，总共有8个，而每一个都有不同的用途。妈的，你看那三角形的吸头很特别哦。Hello，只要用上这个，每个角落的尘埃就可以很容易的给吸干净了。还有哦，如果你们有养宠物的话，这2个吸头是专门清理宠物的毛发或尘螨的。哎呦，太好了，我就可以用这个吸那个宠物的毛嘞。马德，我的宠物是 hamster， 不是狗哎，你这样吸又会整只吸进去的嘞。还有哦，那么多配件哦，一定是要另外花钱买。马德，你要想清楚。哦，不用，这是一整套的，只要买这吸尘机就会送你所有的配件。还有它在吸尘时声量不大，不会干扰到家里的人。哎呦，这个太重要了，就是说等妈妈在打扫的时候嘞，妈妈在那边吸地板的时候就不会吵到你跟阿妈咯。不会吵到我跟阿妈。阿妈啊，我跟阿妈嘞。阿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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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妈。妈，阿妈，原来在这里啊！我们到处找你。我在试喝这药材汤。妈，你喝的这个药材汤有比我炖的还好喝吗？这难怪它好喝，这个药材汤也很好喝哎，而且只需要50分钟左右就能煮好了。真的吗？我平常煮这个最少要2到3个钟头，这个这么厉害啊？是啊，用这个煮锅煮很省时的，而且它的恒温设计能保留食材的营养，还可以避免那些汤料煮得太稀烂。我喜欢喝汤啊，不过吼，我不喜欢吃到煮到烂烂的汤料。好了，放心，这里有个筛盘，它的作用呢就是能分开汤和食材，这样就能让喜欢喝汤的人只喝到汤，不会吃到渣。哎妈，我说我买这个哦，以后就可以多炖汤来给你补补身子哦。而且亮亮准备考试的时候还可以给他炖鸡汤哎。哎呀，阿妈妈的，我一年哦考试2回嘞，我平时比较喜欢喝冷饮。其实这个煮锅不只能煮汤的，它还可以做一些冷冻的 smoothies 和 milkshakes。哇，冷热通杀哎！妈的，不用考虑哦，我们就买这一个 ，OK？ OK OK， 如果我一次买2个的话，一个可以炖汤，一个可以做冰的哦。对呀，不过请你等我一下，我的鸡翅要烤好了。又可以试吃了。哇，好香！你煮这个鸡肉没有用油吗？哇 ，magic！ 因为这个电器煮锅呢是利用热对流、热传导和热穿透的方式来烹煮，所以就算是烤鸡的话也不用一点油。哎呦，也就是说以后我煮饭哦，煮完了之后我就不用这样擦擦抹抹了哦。阿妈，不用油煮的食物哦会比较健康，来，你可以放心的多吃一点。好，好吃。以后阿妈常常煮给你吃。除了烤鸡呢，其实这个锅呢还可以拿来炒菜的，因为它有这个自动搅拌勺。你是说这个炒菜就这样倒下去，然后我的手不用在那边炒就可以啦？是的，只要设定好时间，把所有的食材都放进去就行了。哇，那么简单啊！
这样改次我可以一边玩电脑一边用这个锅炒菜，等妈的做泡汤回来就可以开饭了。你看亮亮多锅啊，我儿子啊，孝顺哦。啊，妈的啊，你要看的厨房电器哦，已经该看的都看完了啦，现在可以看我的电视机吗？当然啦，我今天的包去哦，刚好只够买这两样电器嘞，你就去看你电视机，下个星期啊有钱妈的再来付啊。没关系，我总有一天等到你。嗯，短片播完了，抓紧时间发问问题啊！来，请听第一题，各位准备啊！黄俊雄上电视玩游戏，赢了价值多少元购物礼券？开始。第三组，来，答案是5000。5000元，答对了，恭喜得一分。第二题，剧中的吸尘机总共有多少个不同的吸头？开始。第二组答案来，8个。5个。来，最后一个，1、2、3。8个。挺好活的。答案是8个，答对啦。这故事告诉我们，听老婆有时候是对的。有几个吸头是专门用来清理宠物的毛发？开始。第二组几个？两个。恭喜答对啦，2个。啊，好，另外2组加油了啊！来，第四题，亮亮养的是什么宠物？开始。第一组 ，hamster， 仓鼠，完全正确，答对啦。一分，好，哦，第一组、第三组各得一分哈，不要绷得太紧，稍微放松一点。好，来，桌子上摆了多少个让顾客试喝的塑料杯子？开始，这都有看到，来，第一组来，9个，错，2组不答。哦，第三组看你们了，10个，哎呀，正确答案是11个，哇，15个，啊，这道题要有点运气了。阿嬷试喝的是什么汤？开始。第一组来，药材汤。药材汤，恭喜答对啦，2分。第七题，亮亮熬夜备考时，妈的会炖什么汤给他喝？开始。哦，第一组，鸡汤。鸡汤，鸡汤，为什么你要看一下静文？我不确定。他长得像鸡汤吗？因为我不确定。你不确定，然后你看他一下，他也没有完全给你答案，完全没有理你，是吧？正确答对啦，鸡汤。恭喜恭喜恭喜！最后一题，请说出那碟杂菜的其中2样食材。开始。第一组，红萝卜跟高丽菜是吗？恭喜答对了，任何2样食材就可以。当然，其实还有木耳啊、香菇啊、青椒啊、红椒啊，不过这是一闪而过啊，对不对？好，8题抓答完毕，非常快。第一组居然给我们最后环节有惊人的表现啊！我们看看最终哪2组会顺利进入我们的大决赛。好，第一组分数保持不变7000分，第二组要加2500分，静文还有配赞就是5500，啊，永胜这个立山要扣除2500。好，非常感谢永胜还有立山的参加，非常感谢。同时呢，恭喜另外2组可以进入我们的大决赛，最终的挑战，哪2位可以获得今天晚上的10000元现金？广告过后自由分享，稍后见。智夺天下，欢迎回到节目现场，马上进入的是第4回合10000元决胜大挑战。好，首先恭喜2组进入第4回合了。佩珊、金文，大概没想到的，不是没想到，很开心的，一定。还有最后一关，就尽力吧。对对对，尽力啊！这个思佳还有校组，今天晚上一路被看好，大家都觉得你们很强，对吧？果然进入一个最后环节，好，大家一起加油。第4回合给你们介绍18样电器，然后2组分别任意选择电器，加起来的总数以他们零售价加起来总数最接近10000元，就是最终的赢家。好，先来看看今天晚上给大家看的18样电器：独创电器煮锅、吸尘机、微型单电相机、数码相机。
65寸超高清智能电视，智能滚筒洗衣机，空气润湿器，瘦身袋，吹风筒，55寸全高清 LED 电视，一体机电脑，笔记本电脑，32寸液晶电视，移动式冷气机，条形音响，数位随身听，55寸 3D 智能电视，创新门中门电冰箱。好，如果有这个听我们节目的观众朋友，一定知现在的电器真的是各种功能越来越先进啊。佩珊跟静雯，你们比较了解什么电器呢？女生应该是电熨斗啊，笔记型电脑吧。啊，学生还是电脑？因为我们还在求学嘛，所以会比较留意哪一种电脑比较好。这个思佳还有校主呢，电视机，电视机比较了解那个电视机，两位都一样的。我应该是厨房用具吧。厨房用具，嗯，好。第四回合大挑战正式开始。根据规则，我们以刚才前三个回合得分最高的思佳还有校主，由你们两位先开始选择今天晚上你们的第一个电器。55寸 3D 智能电视，第三排第五个。第三排第五样电器，55寸 3D 智能电视。今天晚上第四回合的每一组都有一次寻求支援的机会，电话支援。请问第一样电器要不要使用支援？要。好，第一样电器用支援。你们打给哪位？打给 Louis。 好，我们打电话给 Louis。 啊，是两位的好朋友。哎， Louis 是吗？打通了。哎，你好你好你好，我是郭亮，我们在这里智斗天下的节目现场。你好。现在这个校主还有思佳有一道问题想请教你，我想了解一下 Louis， 你本身熟不熟悉电器，家用电器？不是很熟，但是有去看了，就是我要买的时候我会去走走看的。哦，对啊，电视机熟吗？还可以。来，两位请计时开始。好，55寸的 3D Smart TV， 55 inch。 3D Smart TV 啊？ 3D Smart TV。 好，他现在一定飞快的键入键盘。2699，2699。哎，还有十几秒钟时间，你肯定了啊？满意吗？你们这个满意啊？好，好 ，Thank you， 谢谢 Louis， 谢谢，谢谢。这个电器要确定吗？好，确定，确定电器，确定。好，这是第一样电器。可以问一下，你们看过超高清是多少价钱？你们看的7000就很贵了哈。对。好，现在到了佩珊还有静雯选择你们第一样电器。55寸全高清 LED 电视，第一排第三个。第一排第三样，55寸全高清 LED 电视，也选择55寸。同样，你们有一次寻求支援的机会，要用吗？我们要用。你们打给燕华，我们的朋友。好，我们打给燕华啊，燕华是吗？对。哎，你好，你好，我是郭亮。我们在这个智夺天下的这个节目现场，请问为什么你不来参加节目？因为他没有邀请我。对，好，这是你们彼此的矛盾，我就不干预了。那现在等一下，他们问你这个电器的这个价格，你有把握吗？我尽量。那有30秒钟时间，好吗？准备好了。OK， 好，两位请问，计时开始。燕华，55寸全高清 LED 电视大概是多少钱呢？ HD LED 55寸。HD LED。 18秒。 HD LED 55寸。 10秒。我的天哪，6秒。哎呀，电脑这时候开机太慢了。你首先燕华要换电脑，时间到。谢谢你燕华，抱歉啊，时间到了。对不起，拜拜。没，拜拜拜拜拜拜。我告诉你，其实他故意的。他说没有找我上节目，就像我随便帮你们。开玩笑，来，要不要确定？确定。垫个底。确定，确定。确定电器。思佳校主哈，两位，你们选择你们的第二样电器。创新门中门冰箱，第三排最后一个。我一直对这个冰箱很感兴趣哈。对，门中门哈，从照片看感觉它就有很多门。你觉得它大概多少钱？这资源用完了。大概2000。确定吗？确定。确定。确定电器。哎，同时我提醒你们，脑子里大概要计算好还有多少钱哈。
好了，很快到了红组，来佩珊、静雯选择你们第二样电器，还有电视要吗？电视要吗？我像推销员这样。电脑第二行的最后一样。第二排的最后一样哦，笔记本电脑，你觉得这个电脑大概多少钱呢？应该2500到3000吧。要不要确定？确定，确定，确定，笔记本电脑。好，现在回到黄组来，继续选择你们第三样电器，相机。哦，第二排第三个。第二排第三样，它有两种相机，你们选择的是微型单电相机，这个单电相机大概多少钱？1300。如果你说的没错的话，你们现在如果这个确定，就是5000块钱左右了，大概，对吧？5000的，确定吗？确定，确定。好，叶老师很明确的说1300左右，他对照相机比较有了解的。好，现在到了红组，第一排的二号洗衣机，第一排二号智能滚筒洗衣机，家里洗衣服吗？还是妈妈洗的？洗衣机洗的。你反应非常快，我喜欢洗衣机洗的，对，洗完自己会跳出来晾干的，然后会烫的。这个洗衣机大概多少钱？智能的应该是不便宜吧，应该可能2000。确定吗？确定，确定，确定电器。好，第四样。两组要继续选择其他的电器产品，不论他们选什么，只要总数是比对手更接近10000元，就能获胜。来，黄组来。第二排第五个，第二排体积电脑，这个大概多少钱？这个我比较熟，好吧，那你告诉我们。我不会，打个眼色、啊，大概1500吧，1500左右啊？你要选吗？要确定吗？确定了，确定一体机电脑。好，佩珊、静雯，还要选吗？第五样，第一排的。最后一个吸尘机，吸尘机哦，吸尘机的价格其实浮动蛮大的，对，对吧？还有几十块的，有上万的，有上万的。来，这个多少钱？700到1000左右吧。那要吗？要要，确定。好，来，确定电器。好，现在黄组第六样，移动式冷气机，真的还要选吗？要啊，真的要。这个大概多少钱？700块。确定吗？确定，确定。来。佩珊、静雯，独创电器煮锅。哎，我们讲好，不是比赛谁选的多好。对对，我们来来来来来，所以是第一排的最后第二样。你有煮饭吗？在家？我有。你有煮饭？有。好，这个大概多少钱？500到1000吧。好，选吗？选，确定，确定电器，独创电器煮锅。1、2、3、4、5、6，来，黄组第七样电器，最后一样。最后一样了哈，吹风筒买给太太。姐，对对对，吹风筒不贵吧？应该对，大概500块。没有，他买的500了。嚯，对太太蛮好的，500块买个吹风筒啊，假数。确定吗？确定，确定电器，吹风筒一样。哇，现在选择了七样，佩珊、静雯，还选吗？不选了，够了，够了。肯定吗？肯定吗？像空气什么润湿器、感受声带，感觉上不会太贵的东西。空气润湿器，再加一样。第二排的第一样。空气润湿器，确定吗？确定。确定电器，空气润湿器。好，再回到黄组，选吗？刚刚你们说最后一个，肯定吗？肯定。确定。确定啊。确定。好，黄组已经选择他们今天所有的电器，总共七样。来问一下红组，现在权力在你们这边，你们可以选到满意为止。够了，够了。好，现在马上帮大家一一公布他们选择电器加起来的数额是多少。我们先来看看第一样电器，刚才请教了朋友 Lewis， 他说2699，那么这台电视机究竟多少钱？请看，55寸3D 智能电视，哦，贵1100块哦，3799哦，现在还有6000多块钱，嗯。第二样门中门冰箱都不知道价钱，对不对？对，那就不告诉你好吧。我们看一下吹风筒啊，刚才叶先生说500块钱，当然是开玩笑的。吹风筒多少钱？169。蔡老师，不管今天有没有赢，都叫你先生买给你，好不好？169一定要买给你哈。来，第五样电器，第一排的最后一样。一体机电脑，差不多1799，对吧？1500左右啊。好，那个第三样电器相机，刚才这个老师说1300左右，对吧？看一下第三样电器，微型单电相机，
哇哦，2948，还有1285，还有三样。我们看一下那个条形音箱，大概700块钱。1499，还有214块钱。那个移动式冷气机，希望它在100块钱以内。我们看一下移动式冷气机，799，现在已经超过1013。还一台冰箱，要不要换？肯定对，毫无疑问要换了，不管它多少钱都要换的哈。来换什么？随身听。随身听，数位随身听，确定电器？确定，确定。创新门中门电冰箱换数位随身听。那么数位随身听多少钱？待会儿再给你揭晓。好，红组今天选择了7样电器啊，来看第一样电视机大概多少钱？也是55寸，3299，蛮贵的啊。好，我们来看这个滚筒智能滚筒洗衣机，刚才说2000块钱左右哈，看看它多少钱。2000块买个滚筒洗衣机，1399。还有那个吸尘机，刚才纠结了一下，对吧？我们来看一下，699，还有4000多块。好，空气润湿器。68，4500多，两位女生展露笑颜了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独创什么电器煮锅，看看这个多少钱，很适合你们不会做家务的，买回去可以自己煮菜。哦，啊，都是这样便宜啊，还有4000多。我们看那个相机，数码相机，刚才说比这个单电便宜。还有3700多，现在问题来了，这台笔记本电脑大概多少钱？要换吗？我们看剩下哪些东西可以换：65寸高清智能电视，创新门中门电冰箱，32寸液晶电视，还有瘦身带，要换吗？我决定了不换。肯定不换，可以跟我讲理由吗？因为笔记型电脑应该会到2000多。2000多吧，2000尾。如果是2000尾的话，我们估计应该是还算安全。还算安全。对。确定吗？确定。好，目前的情况是，撇开最后一个电器，那么黄组是超过1013块，红组是不到3778元。最终，黄组还有一样电器——数码随身听。现在先为大家公布黄组今天晚上总共选择的电器加起来是多少钱？来，请看。超过1142元，很不错。那个数码随身听才129，现在到了红组了，紧张吗？紧张。1142，如果这台电脑2000块钱的话，你们就抱歉了。看一下红组选择保留他们这台电脑，总共多少钱？3400多，恭喜红组。恭喜！推山金文，来来来来来！哇，2位了不起，厉害厉害！好，我们当然要有请 Best&T 高级市场营运部主管蔡丽君小姐，将10000元现金交给两位。谢谢蔡丽君小姐，谢谢。开心吗？开心。哦，开心哎！有没有想过怎么用啊？想要去日本用啊。哦，日本的、啊，对，明年吧，哦、还明年啊，还收起来，哪里利息啊？哎，那个燕华就不考虑了哈，请他吃个饭就好了。还不忘挑拨离间的开玩笑，也欢迎今天晚上参与的另外两位，还有有些，哎，好激动，有点遗憾是吧？啊。非常，非常非常要找 Louis 算账。当然，主要是参与开心的，对对，好好开心开心。谢谢谢谢大家啊，谢谢谢谢啊，感谢所有的观众朋友。如果你觉得个人在这个集中力、记忆力各方面都有过人之处的话，可以把你的个人资料啊邮寄到我们以下的电邮地址。再次谢谢所有的朋友，记得下个星期同一时间、同一频道继续收看我们的《智夺天下》，晚安。
庭观众 SMS 有奖竞赛，答案是 A。恭喜以下幸运观众赢得价值1000元的 Best Anki 购物礼券。